拉起黄色封锁线，好几台机车被烧得面目全非，焦黑骨架裸露，甚至还有车辆被火吞噬，车体消失一半，而地面上满是白色粉末，可知当时火势多猛烈。警铃有响，然后所以从窗台看的时候，火非已经烧到大概一楼高，那因为一楼是住我们自己家，所以我马上冲下来之后看到警卫在灭火。今天凌晨6点多，台北市万华区国兴路社区大楼下机车处突然冒出熊熊大火，居民赶紧拿灭火器灭火，但造成这场大火的究竟是什么原因？就火灾调查科表示，这场火烧机车疑似是因为车辆老旧，加上近日雨水侵蚀，导致路线腐蚀自燃，初步判断没有人纵火。有发现什么人就是奇怪人那边逗留或是怎么样吗？有听到什么声音？都没有，就只有这周警铃声。消防人员到场前，民众已经把火扑灭，警方随后调阅监视器，发现当时没有人经过，疑似就是机车自燃。虽然民众爱车无故烧毁，不过还好没有人受伤，是不幸中的大幸。记者综合报道。